大家好，我是阿罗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柴犬币。柴犬币目前来说呢，也是跟着我们的大盘呢，也开始慢慢的在上涨啊。比特币呢，这一波的话呢，也是今天呢也是稍微拉盘了一下，对吧？稍微回涨了一下啊，涨到了9万5，对吧？那目前来说呢，在20号之前，整个的一个大盘呢都在上下的一个振幅，对吧？未来的话呢，可能还会再次下跌，也可能会跌到9万啊，也不一定，对吧？但是呢，整体来说呢，到20号以后，对吧？特朗普一上任，那么比特币肯定有机会能干到12万的啊，所以我对大盘还是有希望的啊。反而的话呢，我们的柴犬币的话呢，今天呢也是开始的话呢，慢慢的有资金进来开始涨了。柴犬币的话呢，在去年的时候整体的一个涨幅是不错的，最高的时候呢，这一波呢也是从0.401最高拉到了4.034啊，这还是在比特币突破10万的时候这一波啊。那柴犬币实际上是有两波行情喽，对吧？还有一波是涨到了一个就是柴犬币的话呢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是去年的时候，对吧？总共有两波行情嘛。第一波的话呢，就是呃，第一波的时候呢是涨到了一个，我们来看一下柴犬币第一波的时候呢是涨到了一个4.045的一个位置，对吧？这是柴犬币的两波行情，我们先来看一下啊。关于它的两波行情，第一波的话呢就是4.045啊，然后的话呢，第二波的话呢，反而的话呢就是回调以后没有涨太多，涨到了4.033。那接下来随着牛市的一个到来，那么我们的柴犬币会涨到什么程度呢？那我个人觉得哈，柴犬币的话呢，随着牛市的到来，我个人觉得柴犬币依然是有机会能涨到4.065，也就是柴犬币还能吃个3倍的空间，因为最高的时候呢，你涨到了4.045的一个位置嘛，那么现在涨到4.06的话呢，是非常容易的啊。所以针对于那个柴犬币啊，我还是相当看好的啊。而且的话呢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段时间呢也是有机构开始进场了，它的排名市值呢也是不断的这个上涨，市值的话呢也接近1000亿。最关键的是，10大机构里面的有机构开始买大量囤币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对吧？10大机构有6大机构都在加上柴犬币，所以我还是很认可柴犬币的啊。也就是接下来的这个柴犬币呢，会有很多韭菜会进来迎来大涨，所以大家如果有资金的话呢，还是可以多囤一点我们的柴犬币啊。而且柴犬币这个币呢，目前来说呢，前几天不是发布了嘛，对吧？说柴犬币的官方的话呢，就要发行代币嘛，1周以前的，对吧？要发行那个下面的一个子代币叫 SREAIT 的这个币种啊，对吧？那么呢，官方还是很负责任的，所以我认为柴犬币依然是我们心目当中非常好的土狗币啊，有机会应该加大存入。从资金的进入来看呢，也是有很多资金也在不断的买入，你看都是几十万几十万的。所以我个人认为，柴犬币的话呢，接下来啊会有大涨啊，所以有机会还是可以多囤一点柴犬币。另外，我们再来看一下整个的一个大盘的大饼的行情。大盘的走势呢还是有点利空啊，但是其实也不用担心。个人觉得牛市还在，未来比特币还是有机会能干到12万的啊，因为你看很多资金也在慢慢的有很多资金也在慢慢的进来了啊，所以我还是很看好的啊。另外的话呢，就是我们应该买什么币呢？除了比特币以外啊，阿罗这边是有社区，你可以进来，是吧？
我们有 VIP 社区，你进来以后呢，可以跟着我一块囤币啊。像柴犬币啊、狗狗币啊，这些都是很好的个币种，还有佩佩啊。如果想进我们会员社区，跟着我们一块囤币，阿罗这边也有大的一个角落社区，你都可以进来。怎么进来呢？那就很简单了，像私信扫码加我的微信啊，或者是我的 QQ 或者是钉钉都可以啊。进来以后，我这边都会有很多优质币推荐，还有 K 线给大家学习啊。很多会员跟着阿罗呢，赚钱的机会也很多，几十万了，对吧？另外，你可以关注我公众号，也可以进来啊。那关于柴犬币，阿罗就讲这么多啊，加上起来就可以了。